宝儿，听说你名下草里头有有产权的房子？没有啊。是我的新房。咦，宝儿，没有你我会变成一只鸡。嗯，什么鸡？为爱判处终身孤鸡。宝儿，你生来就会做甜点吗？不会呀。那为什么被你在过的朋友圈都成了甜甜圈？宝儿，你喜欢喝水吗？喜欢。那你已经喜欢上70%的我了。宝儿，我怎么忘了立刻有拼音是怎么拼来着？ LIKEYOU， 这不是英语的 like you 吗？ I like you too。 宝儿，听说世界很大，我想出去闯一闯。去啊。可闯来闯去发现你就是我的全世界。哎呦我的妈。宝儿，有一箱东西你签收一下。什么东西？我的一箱情愿，签收后就是你情我愿。你别笑。宝儿，我今天拉了好多屎。为啥？因为想你一遍又一遍。宝儿，我想变成你的一匹马。为啥呀？因为我想听你说一声驾。有人。宝儿，你抓娃娃是不是特别厉害呀？我从来没抓过呀。那你是怎么紧紧抓住我的心的？